接到报警后，我们立即赶到现场了解情况。在了解过程情况的过程中，又发现了这个就是咬群众的这狗出现了。然后我对立即从车上取下了一个应急棍，紧随其后，并边提醒路人有疯狗，就要喊他们避开。查了哈，看哈，这是我个人在现场哦，给这个。给哪个？还有啊，我说你脚趾上没长肉。突发情况，突发。偷偷到底是？要是天啊，我的样子没得样啊！如果说我们百姓在日常生活工作当中被这个犬，不管它是。疯犬哈咬伤过后，我们要立即用清水或者肥皂水对伤口进行一个冲洗，然后到专门的防疫机构或者卫生机构，我们进行伤口的处理消毒。第三，到卫生防疫机构，进行狂犬疫苗接种或抗狂犬病血清的注射，来预防狂犬病的发生。这样不懂了吗？阿哥，你请不请长衫？